我觉得很多人都对互联网的品牌有错误的概念，很多人都觉得互联网的品牌没有品质保证，不安全，然后会担心有后遗症、副作用。但是我们绝对是想要打造一个国际化的品牌，所以这一次我们才会跨国和韩国一起强强合作，真的想要一个品质高档的品牌，真的把好的产品带给大家。然后我们的微商团队也是结合了实力、品牌影响力，真的走上一个时尚创新的阶段，所以我们一直引领在这个市场的前端。